你后来到大嘻哈的时候，你觉得你的状态？就是那时候参加大嘻哈之后，然后就是其实还外面还是会有一些声音说，哎，你一个偶像来这里干嘛？这样，然后我回去 AKB，然后又被说什么，哦，你干嘛？就是你个偶要像去干嘛唱做那些大东嘻西哈这时代啊。哦样，对吧？然后反正就是两边的声音这样子，然后让我觉得就是哦，我不知道我到底是属于哪边这样。那你那时候对自己的想法是？最自己的想法就其实我自己是觉得，就是偶像那边影响我最大，就是他们已经影响我，影响到就是哦，我觉得我写不出我心中真的想写的东西，就我觉得我一直被他们否定，就是你懂吗？就是有一种你做你最真实的自己，但你一直被一群人否定，一直被一些人否定，一直被一些人否定，然后你就觉得哦，那我到底是什么这样？Hello，大家好，欢迎收看《因你而在》，让我们欢迎这集的特别来宾林杰星。大家好，我是林杰星，然后我之前是来自 AKB48 Team TP，那我现在已经从里面毕业了。然后如果你不知道我的话，就是你一定知道我的一首成名曲，就是《大嘻哈时代二》里面的《等等我我回回家家，》，对，我就对。是那个小女生。其实自从 AKB 到大嘻哈时代到现在，就是已出专辑。哇，时隔其实已经蛮久了，已经大概有5年有了吧，差不多。如果从，差不多。先跟大家分享一个小故事，就是那时候我们见面是在那个一个台北时装周里面，然后我们在后台相遇，这样。那时候我们在就是会后的，就是算是小聚餐嘛。然后那时候那个我跟沈经文聊天，然后他就说他现在还念就是。在一实习吗？对，然后还有说你年纪更小，然后我想说，哇哦，你们就是比赛的那年纪都超小。那我后来去看，然后才知道，哦，原来你是2003年。对，我今年20岁了，但我也对，快21了，就是我现在是一个虚岁21了。能说是后生可畏，就是没有，很年轻，然后就有这样的成就，其实我觉得算是还蛮厉害的。这张专辑。叫纸飞机，然后它其实也记录了算是你这5年来的一些心路历程，对。然后它总共有8首歌，对。它零一开始的零其实是算是纸飞机的 intro，对。然后它就是你算是把它有点像一分为二的感觉嘛，就对。是原本那个 intro 它为什么会有那个零出现，是因为其实等我回家，在我比赛完之后，我有做一个完整版，然后那个完整版它其实就是把等我回家60秒，它有一个很常出现的 sample，然后拉去前面做一个战斗感的 beat，然后前面那个 beat 它其实就在讲说，哦，就是我就是比赛完之后，哦，自己独当一面去外面闯荡的内容，这样。然后中间就有一段比较弱下来的地方是，就是哦，就带我回到那一天，就是零的那个那 intro 的天，结尾，然后最后接到60秒，等我回家。基本上，等我回家完整版是这样的架构，但是就是我把这个完整版在专辑里面拆成 intro 跟 outro，然后来完成这张专辑的概念。对，就是有点像揭幕曲跟最后的对对对，我结觉尾得曲的如感果用那种比较中二电影的说法，就有点像是一个超级英雄，然后在就是在自己在外面闯荡之后，哦，然后回忆起就是过往的点点滴滴那种倒叙法那种电影这样。对，而且我不知道有一个戏，算是我自己发现，但是我不知道这是不是就是你那时候想法，就是因为那个《零》这首歌，你的英文是 reset，但是在今年可能1月15，你不是有一个公演吗？对的，然后它也叫 reset，所以我不知道这个是不是当初你写就是《零》的这个概念。我觉得多少有吧，但我觉得 reset 它这个词就是归零的意思，就等于说哦，就是我自己一个人出去了，就等于是我重新归零，然后自己要在外面闯荡这样。对。所以其实这张专辑其实它的想法是可以串联起来，就是哦，就是从零 reset，然后到纸飞机啊，然后 time to 对，乱流啊，然后 hey myself 这样，然后跌跌撞撞一路到就是我大嘻哈60秒，就是专辑的最后一首 outro，然后最后再回听到第一首就是变歌，成 reset 对，这样。它是一个整个一个是一个循环，对对对，它就是这样。对，好了，我们先来讲一下，就是因为其实你之前是 AKB，它其实先跟大家讲一下，可能，科普。对，就是它是算是一个日本偶像的宅文化这样，就是因为它其实AKB 的诞生，其实我印象中。没记错，日本话应该是2005年，就蛮早的这样。我2岁的时候，然后 AKB 它其实就是团，就是算是在团员那个秋叶原的那个缩写这样。对对，对，然后后来应该是
那个吉本兴业跟那个 AKS 还是什么，然后他们台湾分支合开了 TPE。嗯，就是后来才有这些分支这样。对，就是来台湾开设就是姐妹团这样。对，然后才有现在 AKB48 TP 的。对，它其实原本是 TPE48， 嗯，然后后来好像就是有因为一些关系，对，就是公司出状况。对对对，所以后来才重新就是有新的身份这样。对对对。对，然后它其实就是日本偶像宅文化，它其实就是主打说就是能。就是比较近距离，就是能近距离接触的那种偶像的那種。而且他是那种，就是他不像 K-pop 一样，就是你要把你培育到一个顶尖之后，再把你丢出去。他是先把你丢出去，然后再让你慢慢磨练这样。然后他其实卖的就是一种跟粉丝的关系的。对，嗯，就有点像什么，有些会有那种握手会啊，或者是签名会那种感觉。然后让就是粉丝这样慢慢的在互相陪伴的情况下，然后看着你慢慢变越来越厉害，这样他就是在卖一种这样的事情。听说你想要进 AKB 是因为你蛮喜欢这个文化。嗯，就是我从小就很喜欢那种日系文化，就我小时候就爱看动漫啊，然后就是爱听日文歌什么之类的，然后最后就是因为动漫它其实配音员叫做声优嘛，对，然后他们其实有时候也会出一些专辑啊，或者什么自己组团体、偶像团体这样，然后到后面他们其实就有点变得像明星。然后我就是从动漫，然后追到、哦、他们的配音员，然后声优，然后再追到、欸、日本的偶像文化这样。你有印象中是大概几岁的时候吗？大概国小小六开始，就是从动漫追到真人这样。嗯，然后国中就是整个泡在里面。然后后来就是看到我甄选，所以就对对对，就是。就是我觉得他们蛮酷的是，就是他们明就都是普通人，然后去报名甄选之后，也没有那种很长培训，他们真的就是报名之后，哦，就把你丢出去，然后就是看着他们慢慢成长，然后自己也会觉得，哦，自己也要为了生活好好努力这样。然后我觉得这样子是一个很棒的职业，然后我就很想去试试看这样。那进去了之后，进去之后就。因为其实在这一章里面就能发现，其实里面其实还是就是你真的可能当初很称羡，就是很梦想进入的，然后真正进入的时候，反而你开始迷失或是迷惘。嗯，因为有时候其实那时候在签约的时候，那个之前的一些工作人员就提醒我们说，哦，就是你真的要当偶像，跟你喜欢一个偶像是真的完全差很多。嗯，就是因为你真的要成为那个偶像，代表你要就是。肩负起这个重责大任，对，这样，然后去把这个当成一个工作看待，就不能像是一个小孩子，就是要追梦玩玩而已。对对，它就是一个工作，所以那时候其实在这方面，就是再加上我那时候其实年纪还小，所以我也是在一个跌跌撞撞中成长。这样喜欢吗？那时候真正进去之后，然后你觉得你喜欢那样的生活？就是喜欢啊，毕竟是自己梦想中要做的事情。这样，而且我那时候其实年纪也还小，我那时候真的是国二、国三刚进去，然后也没有很多什么经济的压力啊，然后或者是未来的一些压力，像是有些成员其实年纪就比较大，他们就是要想比较多。但我那时候真的是一个抱着一个小朋友，然后追梦这样，然后也真的是没有到很想太多，就是想什么未来的事情啊、工作室，我就是很享受在那个过程跟那个环境这样。家人有说就是有支持吗？我家人蛮支持的，就是我觉得一方面是因为就是我年纪还小，他们觉得说哦合约五年时间到了，我也才20岁，所以没关系这样。然后第二个是因为我觉得我们家比较开明一点，就他们是一种就是哦你要去做这个，那你就去做，但你要为你自己的选择负责，这样就是我们不会帮你擦屁股啦，就是你要自己就是做好你自己就是的打算这样。但是你也是确实就是有担起这个责任。一开始没有，但后面比较有。嗯，就被磨练出来的。对对对，小时候真的是就是很不懂事，然后就是也做很多很白痴事，但是就是后来就是才就是有慢慢长大吧，这样。例如什么？就例如说，就是小时候其实因为我是就是个性是比较那种粗线条，然后就是比较。就是母羊座，就真的要开地图炮，但我是母羊座这样，然后就是可能不会做事情，真的不会想太多，然后就有时候也比较白目一点，然后再加上那时候我对偶像这个东西不是一个工作的想法，我就是觉得哦，我就是追梦，然后这样，就是那时候没有想太多，所以常会做一些决策，或是做一些事情，或者是就是跟别人相处上面，就是真的是有时候会不小心伤害到别人，这样，或者是做出一些就是哦会。
可能还就是让大家就是不太好的事情这样，因为毕竟他是团体生活，这样，然后就是其实那时候就觉得还蛮就是心里还蛮就是小难过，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就是哦为什么我一直在被别人照顾或者一直被别人添麻烦这样，就是给别人添麻烦，那时候就有点小难过，就是我想要是不是因为我就是还不够就是长大或是怎样怎样，就那时候还不知道原因，但是到后来才知道就是这就是一个工作，然后就是要为这件事情负责，然后就是很多事情真的是要想好再去做这样。他能算是就是有点像是半社会的那种感觉。对对对对，因为你们应该都是差不多年纪。不一定啊，就是其实我算是年纪偏小的，就是我算中后这样，就是当然还有比我更小的，但是就是年纪大，就是那时候24、25之类的，就是有些是真的已经出社会，然后有些是大学这样。哦，所以算是里面年纪比较小的。对，所以我以前在那里就是一个妹妹这样，但我后来就是对也算了，就是当然还有比我年纪更小，但我在里面比较像是一个妹妹，一直被照顾的角色。一开始，但是到后面就是我稍微就是比较懂事，然后比较真的是很认真看待这张工作这样，然后就是比较可以就是跟大家比较平起平坐一点，那我就是还蛮开心的这样。在 AKB48 的时候，他们其实你们是有那种选拔制吧？就是应该可能算是有公演，或者是可能有那些就是可能会需要去选拔竞争，因为可能通常都还蛮多人的。对，就是因为我们团里面就有30-40个人，但是单曲它基本上只能12个人。就第一个是因为干怎么可能所有人挤在一起，然后就是那个。你要发出去的单曲，然后就超多人。重点是这样跑通告是要怎么跑？对，然后全部可能就是一个空间的人，直接变成围炉哎。然后反正就是他们就是会定期，然后要发单曲，就是可能选12个人左右这样。然后就是每一段时间都会有一次选拔这样。因为你刚才说是团体生活嘛，所以可以跟我分享说你在里面的生活状态大概是怎样，然后团体生活大概是怎么样？就是很像高中这样，高中、国中那种。普通团体生活这样，读女校那种感觉，但我是比较就是独来独往的一个人啦，算是，就是有时候是喜欢跟朋友，但有时候就是我自己一个人这样。我会想到你那个 IG 上面说你是 ENFP，然后我就想说，还好吧，我是后面比较，就是以前是 INFP 这样。我是 I， 那种 NFP。哦，看不出来，感觉你很 E 耶。没有，有吗？但那天我是去主动找你的，是没错啦。但是平常你知道我公司要去找你，就花了多大的就是心理战争这样。真的假的？对啊，我懂，因为我有时候也会这样。你后来到大嘻哈的时候，你觉得你的状态？我可能一开始是 I， 但我后来就是认识朋友之后，我就变 E 的，就是需要熟啦。对对对，就是需要熟。那为什么就是你后就是？进入大嘻哈时代的契机，那时候应该还是 AKB，然后你去报了大嘻哈时代，对，因为其实我从以前就一直有在就是喜欢这个文化，然后我就是有在 IG 上发一些我的 remix， 就我很喜欢就是 K hip hop， 就是韩国饶舌，然后我就是会把他们的一些歌，然后中间的 verse 挖空，然后自己写，然后我直接丢到 IG 上之后，我就认识一些比较。就是 underground 的饶舌歌手，或者是那时候就是比较有认识什么，就是杜宗佑他们，就是比较黑音色，对，陈宗佑啊，对对对对对，他们，然后就是到后面就是有大嘻哈时代二，就是可以去报名，然后我就去报了这样。那你可以跟我分享一下你在比赛里面的算是甘苦谈吗？就是因为我太斜杠，所以就很累啊，就是而且。那时候其实该怎么说，我就是只有把这个东西当成一个兴趣而已，就是可能你要录一集，然后你就要先为了那一集写一些东西这样。然后再加上那时候就是我要跳公演啊，然后什么，然后我还要去打工，反正那时候就是没日没夜这样，然后每天都很累。哦，所以你有打工，然后录影，然后那时候又有 AKB 这样。对啊，对啊。那你是自己是如何兼顾？可能因为可能你到。大嘻哈之后，也许可能会不会有可能 AKB 的人来说，就是在可能比较偶像文化的，然后跟说，你怎么变了啊，或者是哦，有啊，一定有，就是一些比较过激的粉丝，他们就会不太喜欢这样子，会在意吗？你自己那时候超在意的，我一个19岁的人，然后就是每天都那么累了，然后就是还要一直被骂，
超惨、嗯。但是我觉得你应该不是会后悔，就是去参加这个比赛。不会啊，嗯、但是那时候其实蛮劲的，因为其实，在那个环境下，就是因为我就是都，虽然我有参加节目，但是到节目淘汰，我还是必须要回到那个地方。然后，当然我知道还是有很多很多正常的人，但是没办法，就是少数过激的人，他们讲话就是比较大声。然后我记得那时候发生最惊的事情是，就是我那时候去跳公演，我回去跳公演，然后那时候因为他们就很不爽我这样子做，然后就是我可能那时候出场的时候就全部安静的，就是有那个上下班路，就我印象最深刻的是上班路，就是他们出现的哦，谁，然后我也出现就是超小，就是没声音，然后可能一两个人的声音这样，然后就超尴尬，然后那时候我真的觉得啊，我不想跳，但就是我还是有很负责任把这场跳完这样。因为其实算是在 AKB 的时候，可能给大家的印象可能会是比较偏正向能量嘛，但是在这张专辑可能比较走内心的时候，反而能看到比较多你的可能焦虑面或是比较迷惘这一面。嗯，应该说偶像这个职业，它其实是比较有包袱，就是比较一个包装的职业。但是当我开始接触就是比较嘻哈一点的文化的时候，就是因为那时候我要创作，那创作这个东西势必是需要把自己心中真实的想法讲出来，或者是其实他们的一些互动可能就比较大方一点。但是偶像这个职业它就是其实还是有一些就是没有明说的一些规定，或是为了要就是让大家有幻想空间的形象，就是很多事情其实都算是在一个很就是一个界限。例如什么、啊？就例如说，今天有一个男生的朋友，然后想要跟你有一个，就是那种比较朋友的拥抱这样，然后就是大家都觉得哦，可能没关系啊，就是抱一下这样，就是真的是朋友这样。然后就是有一次我就真的抱一下，然后就有些人炸开这样。哦，我大概懂。就是对啊，那你是如何兼顾偶像跟算是嘻哈歌手的身份？就是做自己觉得对的事情。就是因为其实这世界上本来就没有对或错，就是你为什么要那么在乎别人在讲什么这样？我就觉得说，我一直都觉得这两个东西其实是不冲突的。但是都是你。对，就是，但是如果你不能接受我做这件事情的话，那你可以去喜欢别的，就是符合你期望的人，这样就不要骂嘛。就这有什么好骂的？就是不懂。就是那时候参加大嘻哈之后，然后就是其实还外面还是会有一些声音说，哎，你一个偶像来这里干嘛？这样，然后就是之类，就是质疑的话，然后我回去 AKB， 然后又被说什么，哦，你干嘛？就是你个偶像干嘛做那些东西这样，对啊，然后就是觉得有点被他们幻想可能被戳破了，然后反正就是两边的声音这样子，然后让我觉得就是哦，我不知道我到底是属于哪边这样。那你那时候最自己的想法是？最自己的想法就其实我自己是觉得就是偶像那边影响我最大，因为其实他们已经。就是那些不理智的人，就是他们已经影响我，影响到就是哦，我觉得我写不出我心中真的想写的东西。就我觉得我一直被他们否定，就是你懂吗？就是有一种你做你最真实的自己，但你一直被一群人否定，一直被一些人否定，一直被一些人否定，然后你就觉得哦，那我到底是什么？这样，你觉得在看 AKB 的时候算是你真实的自己？我觉得还是其实有被影响到。然后你觉得进入可能大嘻哈比赛的时候，会是比较真实的自己？我觉得就只是面向的问题，就是一个人他会有很多很多的面向，但是当你在这个时期展现出这个面向的时候，但是可能你在那个时期大部分接触人都不喜欢你这个面向，这样。就我觉得是这样，就是也没有什么真实的自己这样。我觉得我一直都是就是做我自己觉得就是我想做跟我正确的事情。那我们可以来谈，就是这一张，你花了大概多久的时间呢、啊？那蛮好奇的，就是这张专辑，对，就是产生有这个想法的时候。我有这个想法的时候，是在大嘻哈吗？对，是在大嘻哈之后这样。就是被淘汰之后，然后节目播出之后，我就觉得说，哦
啊，我就这样没了，这样，然后就是觉得说不甘心，不是，就是觉得好像有点可惜，而且再加上那时候其实刚好是一个我快要毕业的时间点，这样，我快要离开团体的时间点，然后我觉得就是我在离开团体之后，我一定要出一个就是作品，然后让大家认识我，这样，所以我那时候就一直觉得我一定要做一张专辑，但是我还没有想到说哦，我应该要做什么东西，然后那时候就有朋友跟我说，就是哦。欸，你都毕业了，你都已经就是之前在节目里面或者你写歌都消费那么多次偶像，之后就不要再写了，毕竟你之后也不是偶像。然后我那时候其实想想就觉得，哦，好像也是。但是我后来回家之后，我又很认真想过一遍，我觉得说，哦，那时候就是有太多没有说出口的话，我还有一些经历，就是我觉得如果我之后都把它就是这样子埋藏住，就是都不提的话，我觉得还蛮可惜的。所以我就觉得啊，那不然就做一张就是最后的一个就是。成绩单这样，然后做完之后就重新出发这样。对，所以我就做了一个这样的东西。嗯，然后总共八首这样。嗯，对，因为其实你刚才有谈到说你是那时候其实快毕业，因为其实你原本应该是今年的时候，好像 AKB 升成正式生。嗯，然后但是五月的时候你们应该是合约到了，然后就一起毕业这样。嗯，其实这也是我那时候。蛮纳闷的点，这样就是我升正式生，其实只是因为我参加大西亚时代二，然后被大家知道，对，然后就是他们逼不得已把我升上去，不然就是会有很多声音说，哎、欸，他怎么还是研究生啊？这样、哦，就是不然我其实原本没有那个东西，这样，所以我其实也觉得我自己那时候在团体的可能地位什么，就是也没有足够到必须要升上去这样。那他们升上去的关键可能是节目吗？还是亮相的机会？就是业绩这样，就是你在团体里面就是。就是业绩多好这样，然后就是公司还有第二条路就是他们喜不喜欢你这样。我说公司，啊、哦，嗯 ，K 还是有 KPI 这种的，对，对啊，毕竟你要升上去，然后你拥有了这些权利之后，你要被大家就是认同这样，嗯，就是对啊，不然为什么要把你升上去？我觉得算是一个真的还蛮半社会的状态。对啊，其实算是這樣。不然对啊，不然为什么要搬上去？嗯，而且那时候应该是喜欢音乐嘛，因为我看到没有是好言娱乐、哦，后面、嗯、之前是那个之前是喜欢，但后来他们有、嗯、就是独立成立了一个专门管理我们的公司。然后因为你那时候你在歌曲里面有写到说烟厂，然后我刚好有去过，就是、哦、真的、哦，对我去过蛮多次的。那我们公司就是在烟厂路那里啊，然后他就是要上班的路就是这样绕来绕去。然后我印象中应该对他们好应该是五楼吧、嗯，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对对是五楼，对那一就可能那一家，然后它里面其实就有可能 AKB， 然后什么 Per Six 嘛、嗯，反正就那一些这样，嗯，对对对对对，然后就你们应该是在那边待了蛮多的时间，对啊，然后接下来是纸飞机，也就算是你的初心，嗯，对，然后就你就有说到就是对未来充满期待，然后渴望成为偶像的这一个，其实我觉得这首歌。他蛮酷的点是他其实自己有一个故事这样，我觉得他就是在讲一个我以前就是刚加入这个团体之后，刚加入这个团体的时候，或者是我刚开始要就是朝一个梦想出发的时候，其实那时候我们是一个什么都没有的状态，就是可能真的是抱持着一个心，然后就是也没有觉得它是一个工作，就是也没什么负担，但是你在真的开始执行这件事情之后，就是当你把梦想就是转换成工作之后，你中间其实会经历很多就是现实的事情，然后或是你的一些挫折这样，然后或是知道了很多就是比较社会化的事，然后就觉得说哦，就是这真的是我要的嘛，就有一些迷茫或是有一些疲惫或是很多挫折这样，然后中间有一段他就说哦，就是在迷惘的时候就想到就说哦，若平凡是不再去卖命，那我还是宁愿就是再把就是生命燃烧殆尽这样，然后望向辽阔的天空，然后再一笔一撇的，就是把梦写进空白里，然后到最后是副歌。其实它就是有点像是你一开始什么都没有，然后到最后你就是发现，就是你其实必须要肩负起一些责任，然后才可以继续的往前跑这样。所以就是到后面是，虽然你还是很迷茫，但你开始有要背起一些责任，然后继续往前这样。你刚才说你那时候很迷茫。是，或是可能被社、嗯，就是可能要有一些社会化的过程的，嗯，对，可以跟我们分享这些。当你把兴趣当成职业之后，就是你就必须要有，例如说业绩啊那些的烦恼问题，这样、嗯。就是当你单纯在做一件你很喜欢的事情，但它就是变成一个你需要达到一些目的的时候，就是那个做事情的
方式跟态度还有想法都会没有办法那么随心所欲这样，或是没有办法那么哦，我想干嘛就干嘛这样。嗯，接下来这首歌是《乱流》。嗯，对，你要不要介绍一下？就是《乱流》这首歌，它其实就是它有一个核心很重要的一句话，就是我觉得该选择前进还是该选择。对对对，然后还有另外就是成名这个东西，它其实是刺眼的，就是那些聚光灯的背后究竟是，就是在你搭纸飞机，然后航行在就是你自己人生的这段路途中，就是难免会遇到一些就是哦，就是乱流，或者是那种比较乌云密布的时候，然后或是一些卡关的时候。那当你遇到这些事情之后，就是你可能会就是最后会盼来一道曙光，然后其实我们都是人生的路上都在朝着那个曙光前进，这样。那究竟在那个曙光尽头，它到底是乱流还是彩虹？就是彩虹这样。乱流它就是那种比较一些人生的烦恼之类，然后彩虹就是那种就是掌声跟一些好获得的好事这样。对，就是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架构。你用暗比较用暗喻的方式吗？隐喻的方式，对。然后我觉得就是每个人人生中当然都会遇到乱流嘛，那就是在这乱流中你要选择前进，或是就是在这个乱流中滞留。而且其实我里面还有写到一些东西，是觉得哦，有时候其实我们在望向远方的时候，然后就是常会处在一个自己很焦虑的状态，或许那个焦虑其实就是你自己制造出来的乱流。但是其实因为你看到很远的地方的时候，你不会注意到你身边的东西，但其实你低头一看，就是可能你就是把视线范围就是稍微缩小，你可能就是看看身边，其实你早就已经拥有了很多东西，就是那些乱流都是你的假象，这样你只需要一步一步踏实的去往前就好了。你平常是焦虑的人吗？看情况，我就是可能焦虑完之后觉得哦没关系，就是还是要好好面对这样。嗯，所以就还是会有一个先是焦虑，然后才是面对的这个过程。对对对，嗯。然后杰星在这首歌里面，他就是有用曙光来暗指，他其实原句是这样，他说在那云层后的曙光若现，是彩虹或无数乱流。嗯，然后曙光其实就指舞台上的聚光灯，对，就是成名以后。对，然后彩虹就是指掌声，然后成名的代价就是感到迷惘这样。嗯，对，你自己那时候会想要得到认同吗？其实还蛮想要，应该怎么说？就是我觉得认同我已经得到了，但是最大的一点是，我觉得我自己没有办法认同自己这样。哦，嗯，你自己没有办法认同自己什么？就比如说大虾完之后，可能大家会觉得哦我很厉害啊，然后这样，但其实我自己会觉得哦，我可能还没有准备好，所以我要必须变得更强这样，然后自己在自己心中制造一些乱流。哦，可是这也促使了你成长。对，确实，但就是那时候会一直逼自己想要往前冲，然后但是我后来就是发现我为什么会这样子焦虑，是因为我根本没有看到我其实早就已经拥有了很多东西，我只要踏实的前进就好了，这样。嗯，你能想象就是现在20岁，然后已经经历过就是这么多的可能，就是其实细数过来，你其实很一直都很努力才朝着你想要。就是方向迈进这样。嗯，就是不要一直把手伸向远方，就是有时候其实就是因为你一直伸着，然后你就只会看到很远的前面，但你其实很多东西都已经在你身边了这样。嗯，然后接下来这首歌是 Time To， 就是夜间即兴。嗯，这首歌我有一个很喜欢的点，什么？就是你算是用了长头诗吗？哦，对啊，对，就是他原句是这样，就是罪魁祸首。嗯，就是罪就是紧追着时间，然后像是臣服谁的，然后魁就是你总共写四句嘛。嗯，对，然后那个我就听到的时候就我自己喜欢的部分。嗯，就是为什么我会藏罪魁祸首在里面，就是因为我只想说，就是哦，所有的罪魁祸首都是我自己，这样，就是我自己跟我自己的战斗这样。哪一方面的战斗？就是我自己创造出来的焦虑啊。然后其实那时候我也是在跟我那时候的焦虑就是哦，我就是觉得自己不够好，那我要一直前进，一直前进，一直前进。然后就是在那个很焦虑的情况下，我基本上晚上其实都没有办法睡好，这样，因为脑袋里面就是常会有各式各样的想法就是跑出来。就其实我是一个
想法还蛮爆的人，就是因为我其实蛮过动，就是我不是身体一直动，就是我的脑袋一直动，直到停不下来这样。然后那时候就是因为很焦虑，所以就是更早，然后就是每天都有这些事情，但是就是晚上就是从脑袋里面很快速的跑过去，但我觉得我又抓不住那个想法，所以就是陷入一个就是超迷惘的感觉，这样就是觉得自己孤注一掷的往前之后，却被困在一个很焦灼的迷宫。然后所以才每天到可能焦虑到晚上凌晨两点这样。对对对，然后就是因为这样，那时候也觉得就是说就是不管那时候就是给自己再多的借口，就那都是一些就是我自己不愿意面对的事实，就是我觉得那都是懦弱或怎样怎样，我就开始就是讨厌自己，说我为什么要一直给自己那么多借口这样这样，但是我又没有办法好好的面对，就是我没有办法抓住那些想法，因为我那时候还没有去理解我为什么会这样。就我觉得遇到烦恼，就是你要先冷静下来。就是我自己的方法是，我会让自己冷静下来，然后去厘清，就是为什么我会这么焦虑这样。嗯，就是基本上每一首歌都是这样出来。就是我有这些情绪之后，我就会想说，为什么我会这样想，然后就是把它写成歌这样。所以你才提到，就是你里面其实就有说，你功成名就，是。却不如预期那般风光，或是无地自容，哪里家哪里是战场的，就是因为那时候就处于一个四不像这样，就是哦，就是偶像那边就是有一些比较偏激的人又不喜欢我，然后我遇到一些不好的待遇，然后在外面就他们又觉得哦，你是偶像凭什么这样，就是算是那时候有点算是 AKB 跟大嘻哈时代的冲突，那时候就是在创作跟偶像这两个部分之间就是很挣扎这样，哇，这样感觉你那时候压力很大，超大，超紧的。所以那时候其实毕业也是，虽然还是舍不得同班或什么之类，但我那时候其实真的是算是小松了一口气，这样。那算是你很累毕业的决定的其中之一吗？不是，就是毕业是我在比赛之前就已经要决定的事。哦，然后就决定说，哦好，就是可能专心，可能就是往创作这条路，走这样，自己喜欢现在这样的自己，就是我觉得，就是每个时期都有不同的面向，但是现在这样的我，就是这样子的被大家知道的样子，这其实是我自己在现阶段算是舒服的情况，这样。就算是现在的状况是舒服的自己，然后是喜欢的，就是都蛮喜欢，但就是现在这样，我觉得比较舒服的，那现在应该比较少。还是你还是会焦虑或迷惘，就是焦虑不一样的事情而已。焦虑应该是专辑，就是宣传期是的焦虑。也还好啊，就是之后要干嘛之类的。那你之后有想，因为其实你之前有说过，就是你应该5年前吧，你自己有发一个影片。那个影片没有，那个是甄选的课题。对，你那时候5年前，你还记得你说什么吗？要我帮你说吗？你那时候，他那时候他是那个影片，然后是甄选，然后他里面就说19岁的林杰欣，你好，我是5年前的你哦，五年都过去了，然后不知道你现在有没有长高，就是长到150以上了没？没有啊。然后还有呢？还有啊，就是你成为 center 了没？在剧场表演过了吗？成为 TPE 的歌姬了吗？你是看很多遍是不是？没有啊，你不就也只有40次机吗？对对对。然后你自己现在19岁，回头看当时的自己，你会觉得怎么样？然后我也想问你说，如果现在，因为你现在其实已经20，那你会想给你5年后的自己什么话？我现在回去看，其实就觉得说，就是那时候的我就是一个处在一个还没有经历很多事情的状态，然后就是哦，我觉得还那样的状态其实是还不错的这样。然后如果是要以我现在的身份去跟以前的自己说一些什么话的话，我觉得我不会特别去说什么，就是因为我觉得过去是一个，就很多事情是必须要发生才会有现在的我，就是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课题，所以我也不会特别想去跟他讲什么，因为我觉得有些事情虽然他让我可能很痛苦，然后很挣扎，但是我觉得那些都是必须要发生的，不然不会有现在的我这样。那如果现在因为现在20了，如果现在的话，你会想跟你25岁的时候说什么？就继续做你自己喜欢的事情。我自己就觉得，就是我不会对未来我去说什么的原因，就例如说哦什么目标什么什么，
我是因为我觉得这些事情都是要，就是一讲出来，就是让我有一种哦，就是被大家知道呢，大家就一直看着你说哦，你有没有做到什么？但我就觉得说这些事情就是放在心里，然后默默去完成，然后最后再说哦，我做到了什么？就是我觉得这样比较帅。嗯，所以我觉得就是第一个是我想要希望可以，就是你可以做最舒服的自己，嗯，然后做想。做过你想要的生活，对，嗯，我觉得这样子就够。然后啊，然后最重要是身体要健康。对 对， 對哦，对，这个超重要。对，就是我觉得不管，因为可能你可能也很常跑什么商演，或者是可能通告之类的，嗯，就拜托，就是健康一定要顾。但其实我觉得身体最不健康的那一段时期就是已经过去了。就是我最不健康的时期是那时候大虾比完，然后哦，就是要开始做专辑的时候，然后就是要一直写歌，然后那时候因为有一些。自己的表演，然后我自己要去表演，然后又要跳公演，然后又要准备 AKB 的演唱会，反正就是那时候是我哦，还要打工，反正那时候是我最疯狂的时刻。然后我那时候就是每天都头很痛这样，但就是后来我强迫，就是到我就是真的不行的时候，我强迫自己把作息就是真的是要调好，然后就是每个时间要干嘛，就是真的要安排好，不然我那时候就是一直生病这样。就我从今年年初就一直生，一直生，一直病，一直病。其实从去年就有，但那时候就是一直很疯狂，什么流感或是确诊之类的，这样，哦，就是身体超级爆炸不好。然后又超级爆炸忙。对对对，然后，就是，对，然后你就全部挤在一起。然后我又很就是接受很多就是一些就是焦虑的事情，这样就很爆炸这样。所以其实真的是现在这个状态是我觉得自己最舒服的。嗯。所以希望可以继续保持，对，就是身体健康，对，然后做最舒服的自己，对啊，然后往自己想要的方向迈进，嗯，这样我觉得就够了。对，啊，然后接下来这首歌是《Hate Myself》，嗯，《Hate Myself》，对，它其实算是那时候你跟有一个很有趣的图，是你跟那个谁 ，Gummy B 吗？嗯，就是互相是相反哦。你说 Gummy B 的 Love Myself 是大写，然后我是 Hate Myself 全部小写，然后那个方向又完全不同，啊。但我真的没有发现，我是看到那个 Thread 上有人发，然后我才知道哦，有这件事情这样。对啊，对，你要不要讲一下这首歌？这首歌它其实就是在讲说，就是每个人都会有很迷茫的时候，但是像我自己的个性是那种，就是我比较爱耍帅的，就是觉得说哦，我很迷茫，但是。我也不想要给身边的人带来困扰，因为我也说，就是其实从 AKB 那里就是的经历，就是我从以前就是那种忙内，然后就是很常就是带给别人困扰这样，因为就是太白目，然后又不知道怎么工作这样，然后就是常带给别人困扰，所以其实我从那时候就养成一个习惯，就是我有什么心事，就是我就比较不会跟别人说，因为我觉得说哦，我怕我就是成为别人的负担这样，所以那时候其实我就有一个。就是大家都说人类有一个超能力，就是自己骗自己，所以我那时候就会一直为了想要维持自己的状态好，然后或者是为了我不想要拖累其他人，成为自己别人的负担，我就会一直盯住说哦，我很好，这样我很好，我很好。然后但是就是有时候其实盯到一个临界点，你也会觉得说，就真的已经快要受不了，撑不住，然后就会整个大爆炸。但是在大爆炸的时候，虽然就是生活会一直跟你说哦，你必须要往前，必须要往前，但有时候你就真的盯不住了没？所以就是在《Hate Myself》这首歌，就是告诉大家，有时候你如果真的盯不住的时候，你就好好的承认自己需要休息，然后好好的承认你自己心中就是不爱自己的那一面，然后厘清所有的纠结或是不愉快之后，就是你再重新出发，就是也不迟。这样，你很逞强，啊，你很逞强，是吧？嗯。就是我觉得每一个像是超级英雄的人，其实背后都有一些不为人知的黑暗面。然后，但是你要怎么去跟他就是控制或是战斗，这是一个每个人的课题。这样，嗯，你到现在还是会有，因为还是会比较往心里，或是可能比较逞强的状态嘛，就是可能遇到焦虑的事情，或是可能。这些情绪，就我觉得多少都会吧，但是就是后来就是比较知道要怎么去排解这些事情的，嗯，就是好好的休息，然后就是厘清这些东西这样。就是以前年纪小时候都会觉得说，哦，我要抓住一个人，然后去让他就是可以抚平我的一些难过，或者是希望他可以帮我分担。但我觉得后面就是才知道，其实这就是每个人自己的课题这样。当然你可以适度的跟。大家去宣泄或者什么，但你不要觉得说哦，别人是你的父母，就是别人要拯救你，就是我觉得这是
你要自己清楚知道你自己在想什么。就算你要跟别人倾诉，也是哦，你可能跟别人倾诉可以让你的思绪变得更好理清。就是我觉得应该是要这样，就是你要自己面对你自己，才可以真正的解决问题。我后来发现有一个，就是我跟别人讲的时候，都已经是我处理完的时候，嗯，就是我们已经面对过了，然后我们才选择去跟别人可能用开玩笑方式说，欸，我经历过这种的，嗯，对。但是我们之前就可能我们都会经历过，就是很挣扎的时候，可能都会比较偏向压在心里或者什么，嗯，但是还是就是不能太长期压抑。不然真的会有一天会爆炸。嗯，对啊，嗯，我就是一个很容易爆炸的人，就时不时小爆一下。对对对，就是接受自己会有爆炸的时候，嗯，就是《Hey Myself》这首歌想讲的。就每一个人都没有不是完美的，啊，对对对，所以你可以接纳，可能也许你有伤心的时候，你有难过的时候，嗯，那都是一种情绪，嗯，不用说可能都是因为人不可能。只有开心这个情绪，但是我们还有很讨厌、愤怒，就是各种情绪其实都有，嗯。那很多人其实都会觉得，只要展露开心的那一面，但其实忽略了，其实还有很多情绪，那也是你自己，嗯。然后其实那也是一部分的，然后那也，嗯，其实也没有不好，因为每一个人其实都会碰到，嗯，对。然后重点是你怎么样去解决它，怎么样去排解它，对对。然后接下来。遥望同一片蓝天，嗯，哦，这首我其实算是 我自己蛮喜欢的一首歌。真的假的？哦，因为其实它也算是第一个，算是就是我觉得很有共感的原因，是因为你提到很多实体的地，不管是地标或者是之类的，嗯，然后我觉得还有跟可能就是这首歌其实是写给你过去的团员的歌的，嗯，还有一些以前工作过的伙伴的，对，就是各种的照顾啊，然后这种东西，嗯，就是这一类型的情感这样，嗯，对，你要不要介绍一下这首歌？他这首歌就是在专辑里面是一首收尾的歌，然后也是在回顾，就是我这五年跟我的以前的伙伴们，就是以前的团员，然后还有一些同事，就是 AKB 的同事，他们就是或是一些照顾过我的人。或是帮助过我的朋友，就是一起走过来这些点点滴滴的五年这样。然后其实在写这首歌的时间点是我们那时候在毕业之前有办一个毕业演唱会，嗯，然后那时候就是在一个天时地利人和的情况下，我刚好要写这首歌，然后就以在这个状态上写了。但是呢，就是还蛮有趣的是，我这首歌其实后面有重写过，哦，就是我在毕业公演，就是其实到最后还有一个毕业公演，就大家穿婚纱，然后要把那个我们的公司照摘下来的那一刻，就是最后一次表演。就是表演完之后，我又有了全新的想法，然后我把全部整首歌砍掉，全部重写这样。歌词的部分全部重写，嗯。因为那时候其实就像我里面有一段歌词写一样，就是因为我就是忙于奔波想演，就是我自己的工作，然后我其实都还没有做好准备，结果怎么一回头瞬间就发现，哎，欸。我们就要分开了，然后那个情绪其实一涌上，就是整个变得非常的不舍，然后也觉得就是更加的，就是好想要好好的珍惜这份想法。所以那时候其实，在演唱会的时候，因为我那时候就也有蛮多表演，所以在演唱会完结束之后，就是整个稍微空下来之后，我就突然回过神，发现就是怎么就要离开了这样。我真的是从那个时候才意识到这件事情，就是我就是有多依赖他们这样。因为原本其实到后面，我就是因为我不想要带给别人负担，所以我就变成哦，反正我就是自己可以做到，我自己就是要做到呢。再加上我自己的工作，其实到后面也变成我一个人模式，所以我就是真的是很少会碰到他们，或是很少让自己可以去依赖他们。但其实在不知不觉中，我已经养成了就是我很依赖他们的习惯，只是那些是我没有察觉到。就例如说，就算我今天。就是是一个人的状态，就是我也会，就是比起就是跟他们待在一起，但是我还是一个人待着，就是那个感受还是不一样的，就是已经很习惯彼此一直在身边，然后就是就像空气一样团体生活这样的那种感觉这样，嗯，然后现在就可能要离开，可能啊，应该是说可能变成比较个人 solo 方式这样，嗯，就才意识到说哦，其实我真的是很依赖他们这样。这首歌还有写到，就是你有说，就是有光有暗，然后焦虑低潮都是必然。
对，然后就是生活不可能一帆风顺，嗯，然后追波少女有时候也会想要停顿这样，对啊，然后其实我最喜欢的一段是他第二段主歌有一点饶唱的地方，他就是在讲那个烟厂路，对，就是拐弯抹角没尽头，就是但幸好是跟着团人一起，我觉得就有点像是就是我们这五年的遗物，就是虽然颠颠簸簸，但是因为有他们的陪伴，所以就是觉得哦，时间过得其实蛮快，然后也蛮开心的这样。然后怎么回过神来才发现，其实我们各自就是当你自己已经觉得哦，自己已经站出来，然后已经可以独当一面，或是怎样怎样，但你回过神来发现他们其实也跟着你，就是都大家都一起长大了，就觉得这五年已经过了，就是大家都一起成长的感觉，就觉得。对啊，就是还蛮那个震撼，就是因为那时候我真的没有太多时间去思考这些事情，但我一空下来开始回想这五年，才发现就是其实有很多很值得珍藏的回忆，这样，然后还有一些大家都一起成长的地方，就是在真的是都是不知不觉中，而且这其实五年听起来就是一个这个数字嘛，但其实如果要算的话，我就是从国三，然后一直到大。就是国三，然后高一、高二、高三、大一、大二，这样，就是这样子。所以我其实真的是超级依赖他们，就是在不知不觉中，我副歌就有写到，就是哦，当逞强又败给懦弱，就是需要你一如既往的安慰，这样。但你现在还是会跟他们联络吧？会啊，会啊。嗯，只是不同的形式，可能他们也可能变成 solo 的，或者是歌，就可能他们也会需要去独自面对自己的生活，对对对，就是。对，就是到现在其实都还是有都在联络，就只是大家的心态跟状态不太一样而已，对。然后接下来这首歌就是等我回家，对啊，就是最后一首收尾的歌这样。对，然后他算是就比赛有唱到，然后后来也就是有现场版跟就是后来你出了就是 studio 的版本，对，就是在经历了那么多以后，然后最后再站上大西亚舞台，就被大家看到那个时刻的 highlight， 就是大家最知道我的那一刻。对，要不要讲一下，就是爱和归属。你说等我回家吗？就是我觉得家这个词，就是很多人都那时候其实都觉得说，哦，是不是 AKB 啊，怎样怎样？但其实我觉得不完全是，当然它也包含在里面，因为我觉得家这个东西，它其实就是哦支持我的人，就是给予我爱的地方，我觉得都其实都算是我的家这样。然后我要自己一个人出去闯荡，然后把我的一些一切的东西都带回去给他们，这样。因为那时候你有特别发文，然后说这件事情，我觉得不管是你爱的人，或是爱你的人，其实都是。我觉得就是把这个东西赋予一个更深的意义，这样。就像纸飞机这个东西，它也不单只是一个纸飞机，它有点像是把一个信念，然后寄托在这上面，然后就是射向空中，这样。对，好，那其实我们后面还有其实在昨天我们还有在那个 Instagram， 然后对发问，然后我们现在来回答一下。观众的提问：杰星会想去哪个国家旅行吗？我想去日本。哦，日本也很大哎，就是去日本玩啊。因为其实我很久没出国，是太忙，然后没时间这样。你有好好休息吧？你有好好休息吧？有。我觉得就是没有那么忙。那个叫什么？就是毕业以后，就其实就算是我有稍微比较好休息的。就之前压力可能比较大，但现在就稍微可以，就觉得说哦还可以应付的，不会像之前那种身体状态就跟状况都比较那么忙。所以 Star Chen 有给你 B 了吗？就是还没有提到这样，因为我都在认真做专辑啊，没有，因为想到这张专辑，我原本想说有期待，就想说看会不会就这一张专辑会出现他的，也有人有在期待，但我就觉得说我先把我自己想做的做完，先做完这样。可以再看你跟 Quenzo 合体吗？橘子兄妹，之后一定会啊。下次新歌什么时候？明年吧。会是单曲还是？不知道，就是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就是有在规划这样。杰星会想尝试做做看 Drill 或是 Boom Bap 吗？但其实我的歌里面，就是我觉得我没有太在乎曲风的东西，其实我比较像是。我今天想要表达一件事情跟我的想法，我觉得用这个曲风可能会比较好讲出我想说的话，这样就我没有太觉得说我想试试看什么之类的。请问杰星做音乐的软体是什么？我是用 Ableton Live。 哦，想要写歌有什么建议吗？就有想说的话再写这样。
一直都是这个状态吗？我吗？我是啊，就是看情况啦，就有时候我也只是想玩这样，反正我觉得写歌就是开心就好了。嗯，就是做自己开心、想会开心的事情。对啊，对，不用想太多。大嘻哈三有料吗？我不知道，这可能问错单位了。对啊，什么时候办专场？明年。你的粉丝都好可爱哦。你的歌都好治愈，每次读书必配，听了都很有动力，继续努力。谢谢。很多很多这种的，就是很赞哎。不知道说什么，反正我就超级超级喜欢你，超可爱。所以就是加油加油，你超棒，超可爱，好可爱哦。你们有没有想和谁 feat 歌？都想，但我明年会跟 Pisco 一起站上浮现记的舞台的。终于，我看到的时候超兴奋的，超赞。嗯，你要一起跳舞。嗯吗？你会跟他们一起跳？可能会哦。就可能一起有讨论到，好像会。豆皮以外，喜欢吃的东西跟喜欢的甜点很多哎、欸。我喜欢巧克力粉的巧克力，然后还有火锅吧，或是就是那个烧烤这样。焦糖风，我很喜欢吃焦糖风。喜欢冬天还是夏天？秋天。年底前还有什么想做的事吗？我想要去游乐园玩。哦，你觉得我应该要向利益低头，还是为了兴趣抬头？我觉得这要问你自己，不要问别人。你要选择你自己不会后悔的一条路，这样。就是我觉得没有对或错，这样。就是你要选择你自己不会后悔。如果你觉得你会后悔，那你就不要选那个，因为你只有后悔，你会很痛苦。想看杰星 cover 神经人的《不会消失的夜晚》，那个不是他的歌，你们知道吗？是什么歌？然后就 cover 的 cover。对啊，这个不是，这个不是真顶人的歌。希望生日礼物收到什么？我想一下哦，我希望可以收到一个美好的，就是大家一起玩的时间这样。你就留给大家任务，或是工作也不错，就是看情况、嗯。觉得长大有什么好处？这世界上没有真正的长大，就是现在还是在长大的过程吧，就是永无止境，所以你只要过好你的每一天就好了。声音怎么练的？我没有怎么练啊，就是我的声音就是长这样啊。啊，如果你的声音很薄的话，那你有你适合创作的东西啊，就是可能你现在创作的东西是你。就是不适合你自己的声音，但你总会就是到处尝试，然后你会找到适合你声音的、适合你音色的作品，这样就是你去试试看不一样的事情吧。你很喜欢YOASOBI？嗯。他说最喜欢YOASOBI的哪首歌？我最喜欢《祝福》。你有去简单生活？有啊，去看，超爽。而且我那天早上侏罗纪，然后我就是赶场赶回台北看的。嗯。超在交易加易、嗯。你觉得发专辑最难的一点会是什么？就是整理所有的想法跟发想，这样执行就是做好，但就是发想是最难的。嗯，我觉得发想还有整理你的想法跟统整吧，要有一致性，这些东西的话，就要有很多细节需要去。嗯，我觉得这些是最难的。然后还有做音乐完之后的各种事，这样。年底祝你新年快乐。谢谢，差不多，我们差不多真的回完了，真的超级多的。好，那今天非常谢谢杰星，就是能跟杰星有一个这样专访。今天这一集我们也会抽出就是幸运儿，然后可以获得亲笔签名版，然后详细资讯我会放在底下的资讯栏。那如果喜欢杰星的话，也可以到 FB、IG、YouTube 应该都有他的踪迹，这样，嗯，对，可以去 follow。那如果喜欢这支专访的话，也别忘了按赞。第二分享，那我们就下次影片再见喽，拜拜。